量。这是我们整体这个设备的运作的原理，运作原理。第八个是我们这个国际安保系统它的防伪。这个国际安保防伪呢，在这里面包含就很多了啊，在这里面咱们提到的一个是现在非常流行的超精密 3D 怎么样微型技术和全息投影纳米技术，它这是为了我们的防伪而做出的，包括我们这个产品的信息流通啊，包括我们在做的咱们这个刘总也来了是吧，是我们比如说四维码的技术，然后把产品的信息流通跟踪，这个所有的东西都可以做得到啊，这就说明它可以一个是能起到防伪作用，第二能够跟踪产品的信息呀、企业信息、产品到位的信息、使用情况的信息都可以得到啊，都可以得到。当然这个我们里面还有什么呀，像护照啊，我们的护照大家知道这个目前世界上所有的护照都是国外的，对吧？那么我们现在呢，要用自己的安保系统的啊护照系这个护照体系啊，然后我们 IT 系统，包括 E 卡通系统，包括我们办公当中的什么电子审批、文件审批、成员这个管理系统，比如说我们整不管多大的会员管理系统都可以啊，都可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后，刚才我们视频里也看到过，是我们国际组织。内部在社会上可以运用得到的叫这个卡 IC 卡，这个第二个部分呢我们管它叫防伪系统，对吧？然后加上芯片，最后变成我们国际组织专用的这个结算系统的银行卡啊，当然了在各个银行都可以进行结算啊。下面这个呢是我们国际组织的公务员的免签护照啊，公务员在去各个国家去的时候，有了这个护照的话，我们可以达到免签的程度。当然，在我们国际当中也有要求。这个呢，在过后啊，大家进入到我们国际组织系统里以后，你就会了解到什么人具备这样的资格。然后第九呢是石墨烯的技术领域，这个呢现在非常流行，对吧？所以我们在这个第九号项目当中啊，这九个项目当中，我们会把这个石墨烯的技术。纳入到各个领域当中。石墨烯啊比钢铁它要强200倍，比我们铜呢导电的通电率强100倍，它的热传导性比钻石要高2倍，比普通的纸张啊是高10000倍，传导热的这种作用。然后它的弹性卓越啊，然后研究价值非常的高。我们会把石墨烯的这个项目会在这个 S-02 这地区去实现它，我们这个项目是有啊，我们这个马上就可以使用。纳米技术领域当中，我们纳米呢，我们就都知道了，因为它是一个长度单位，然后用我们又用于我们的什么表面科学、有机化学、分子生物学、半导体生物学，还有微系制造等等，包括我们现在这个在国内发展挺迅速的芯片技术，其实都是纳米技术，是吧？所以这点呢。我们会有高新技术的部分融入到这个部分来，然后就是我们的激光产业。激光产业呢，现在用的也是越来越多，但是看这个的技术水平，如何，那就看我们的内部当中的这个技术问题。所以在这里面，比如说是我们这个激光切割的时候，一呢速度快，第二呢燃烧的这个叫做。这个切割之后的断面要比我们普通的激光断层这个切割以后要平滑的多啊，平滑的多，而且整齐的多。然后还有我们钢化玻璃的这个项目，钢化玻璃呢，我们有过这个视频啊，有过这个视频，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跟我们普通的玻璃一样厚啊，普通的玻璃一样厚，然后呢5公斤的钢球。从6米高落在这个玻璃片上，这个玻璃片纹丝没动，它不会碎。我们做了一个实验，您如果想让我们的钢化玻璃碎的话，一个点不能有偏差呀，一个点上你要敲击2000次，你才能够把它给它弄碎。在咱们这里呢，我们做的这个实验，钢球啊5公斤
6米高，落在我们玻璃板上，普通玻璃啊，我们做出来钢化技术以后，它不带碎，所以呢，这里呢有几个这个特点，比我们普通的钢化玻璃要强2.5倍，透明度也比它强2.5倍。然后我们在这里面说的这个平滑度和标准偏差，就是它的整齐度。然后咱们看，有的时候有的玻璃看是不是有点像弧线，是吧？离远看，我们这个叫平滑度啊，非常的好。然后在这里面说，钢化玻璃薄，重量轻，最重要的是呢，容易切割，加工方便，这是最大的一个优势。现在我们很多用那种有的这个钢化玻璃这么厚的玻璃做那个大棚的什么样材料，我们这个呢薄，重量轻，成本低，最重要是通过放量度好，对吧？这个呢都可以用于我们农业大棚的技术，花卉、花农都可以使用，温室也可以使用，对吧？这是我们第9个项目。第10个呢是我们环保漆，这个漆啊我们在这个产品展示厅里已经拿来这个样品了，大家可以看得到啊。第一呢，环保漆当中有这个叫隔热。隔热是什么呢？在任何的表面，我们的房间外面，然后我们材料的外面，只要是涂上一层漆，能把外面的热挡到外边，使室内的温度能降低12到20度，12到20度的温度可以给它降下来，这是叫隔热什么呀？这个涂料涂漆。还有一个呢，防热。防热是什么呢？从里边材料的里边涂上我们的漆，热量不会往外跑出去，热量里面的温度不会跑出去啊，这是一个叫隔防热和隔热的漆。还有什么呢？防水。防水漆是在我们一般不是用防水层啊做什么卫生间啊漏水的这种环境吗？我们这个是涂上一层漆就可以，涂上一层漆就可以起到防水的目的，防水效果好，最重要的还是防腐，还阻燃啊，还可以起到一个防燃的作用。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叫这个材料涂上2遍3遍以后，还可以起到一个防弹的作用，这个漆啊。所以我们在座的各位呢，过后啊在我们的样品那里都去看一下，它有个详细的说明。还有第4个就是我们的环保除草剂。在我们印象当中，就目前市面上卖的一般呢，快的打完这个除草剂以后，1天以后它才开始蔫，然后时间长的呢一般有3到7天的，我们这个除草剂涂上这个喷上以后1小时就开始蔫，基本白天的时候2个小时这个草基本就处理到了。最重要的是我们给它喷上以后，庄稼不死，杂草死，这叫我们的这个杂草剂的一个使用。最重要的是涂上我们的这个杂草剂以后，我们已经获得了叫有机农作物使用的这个肥料。用虽然我们这个是像除草的作用，但是打完以后种植出来的菜可以直接当成有机蔬菜来进行，达到有机蔬菜的标准，有机蔬菜的标准。所以说明什么？没有任何污染，零污染。所以这个呢是我们的这方面的内容。还有就是钢筋，这个呢咱们这个样品里面也有替代钢筋的产品，它主要原材料是由我们的叫玻璃纤维啊，当然在网上查呀，玻璃纤维有很多，但是我们的工艺跟它就不一样，里面的原材料也不一样。所以我在这里跟大家说它的几个代替钢筋的作用有哪些优势。第一，它的重量是我们普通钢筋，当然了一样的长度，对吧，一样的直径的情况下，重量是普通钢筋的1/4啊。如果这个钢筋是1公斤，我们这个是2.5，这个叫5斤啊，5斤。那咱们比如说这个10斤嘛，啊，那就变成5斤，是1/4的概念，这是重量。强度是我们普通钢筋的2倍。而它的这个价格，大家看一下，1吨钢材，因为重量轻嘛，和我们的这个1吨，是不是意味着我们的长度是普通钢筋的4倍？所以它的成本就会降到降低，它的价格按同样的数量的这个就是米数来计算，它的价格会便宜20%到30%，比普通的钢筋便宜到20%到30%。
重要的是它因为重量轻，施工的时候也容易。还有一点，因为它没有铁质的材分，这个成分它不导电，所以它不怕通电。因为它没有铁的成分，不怕氧化，对吧？玻璃纤维是不氧化的，不管你放多长时间，啊，它这个不腐蚀、不生锈，这是它的优势。所以有很多人说它只能代替这个钢筋吗？不是，只要钢铁摄入的领域，它都可以使用。比如说汽车的铁皮、轮毂、盖房子时候的这个钢筋、钢管等等，它都可以代替。是有钢材的成分的部分都可以用我们的材料去代替它，好，这是一个。第十二个呢，是我们叫这个绿色产业园。绿色产业园里面我们用的是叫绝缘清洗液，这个在开始的时候我们放过那个就视频，对吧？在我们这个液体里，你把插销放进去，然后手里什么也都不用带，把那个插座呢插上电，然后把我们的手机插在那儿上，插在那个这个液体里，通过我们的液体插在插座上，你的手机照样充电，不导电，它起到一个这样的作用。所以这个绝缘清洗液最大的一个优势，你不管任何企业，它在不停电的情况下带电进行清理工作。咱们都知道，尤其是发电厂，一年必须得有1到2次的清理，就是那个接头清理，这个转换电流设备的那个什么呀，这个部分，因为落灰它会怎么样，会出现这个电源漏电，或者是因为热量过高出现火灾的现象，所以国家规定必须进行清理。而清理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断电，清理完是不是在做呀？那我们都知道，无论是发电厂、水泥厂、钢厂、玻璃厂，你停一天，你知道损失几百万吗？对吧？很难。但是我们不用，你一边生产，一边可以进行清理这个灰尘，清理我们保养的那个工作。这样的话，你少停产一天，请问，对吧？你这一年当中，你停产2天，或者停产2个礼拜，你要损失多钱？我们是你工着做来进行维护啊，会省多钱。所以这个产品也非常好，因为上面用的电越来越多啊，越来越多，所以工业用高压电、低压电都可以啊，都可以。然后是我们磁力发电啊，磁力发电这个项目呢，大家有可能就是了解一下就可以啊。它的最大优势是什么呢？不用任何能源，它一旦启动了，一旦启动以后，15年不停止，一直转。最重要的是，它的这个设备就像一个普通的集装箱，知道吧？我们看到那个集装箱，一个里面能放两组发电机，在这里面看到，对吧？我们可以做大，也可以做小，可以做1000瓦到5000千瓦，1000千瓦到5000千瓦，多种产品，也就是说每小时发电这么多的，非常的这个叫什么呀？就是它的容量。它的发电率，你如果想要大，刚才我说了一个集装箱可以放2组，你可以把它并联并组，你要多大发电量，把它一并起来以后，你需要的电量都可以怎么样，可以使用得到。最重要一点，小型的可以用在什么冷冻车啊、集装箱、物流车、船舶，对吧？是不是用电领域就非常广泛，对吧？用电领域广泛，大家想象一下，如果小型的磁力发电机如果装在车上，它不用加油，它要用电车一直如果跑下去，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以后会是什么样的结果，对吧？就算是这么就按这个发电量的比例，它的尤其是那个汽车本来用的不大啊，也把它做成小的，如果发动一次15年不停一直跑，会是什么结果？有可能你的电池还没用完，你的汽车可能先报废了。所以这点呢，是我们这样的科技如果融入到我们生活，最重要一点是没有给人们带来像比如说这个叫热力发电，对吧？包括我们现在这个叫什么这个光伏发电啊，现在做完以后也对周边也会受到一个什么污染的环境的作用嘛，对吧？
所以我们这种没有任何污染的发电能源至关重要，对吧？至关重要。还有我们现在说的这个叫变频器，这个变频器我们经常要知道是什么呢？就是大家好理解的话叫电池管理器就可以了。我们发电以后是不是得需要存量大一点的电池才行啊？对吧？而我们这个就是起到一个作用，这个作用。这个 BMS EMS 是什么呢？是电池管理系统和发电机管理系统，可以用我们这个这个所谓咱们所说的叫电池啊，蓄电池来完成。它呢可以达到，可以做到5000瓦和1000千瓦的多频种存量啊，存量。所以这个呢也可以像刚才说的并在一起，让它存的更多一些，能起到这样的一个作用。这是我们第三个项目，对吧？第四个水处理技术，它这个呢跟大家说一下，任何高新技术都离不开好质量的水，尤其是纯水。水的质量越好，你的科技水平的水平也就越高，尤其是像我们现在做的芯片，如果没有好水的话根本完不成的啊。而我们这个起了什么作用呢？是通过过热蒸汽活性炭的原理，把水变成世界上最纯的水。有了这个水，是不是得有一个储存环境啊？环境不好它还会受污染。所以我们在做这样的一个事情，第一是用我们活性炭的技术把水变成最纯的水，通过这样的设备，然后呢把水变成好了以后要进行给它保存嘛，所以就涉及到第二个保存纯水的环境啊。黄总，这个呢我们也拿了这个样品的小包材料啊，一小片一小片拿过来，在这个样品那个地方放着，大家可以去看一眼。它这个呢就是是钢板，然后经过我们处理以后，它可以保存纯水，没有任何的这个菌类活动，然后呢可以这个储存我们所需要的水啊。所以在这里面运作的时候必须得经过专业的培训，然后去操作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把这个项目呢设在我们的产业园，会涉及到这个制造问题，就说我们作为保存水的这个容器必须得有好的材料吗？所以大家看一下，这是整体的一个流程啊。从这个就是我们这个是钢板它的制作，然后涂层等等，一直到运输到工地的使用，对吧？只要是怎么样把我们这个水能够想要保存好，然后不让这个所有的建筑材料被腐蚀，这样的地方都可以用到我们这样的材板啊。我们把它叫做这个储存水的啊，储存水的板。这是我们土壤稳固剂。土壤稳固剂呢在这里面我给大家说一点，筑路啊，铺路的时候大家都知道，我们一般做油漆马路是不是底下要做底基啊，对吧？地基一层，地基二层，然后要那个用那个这个沥青上面再涂一层，是不是变成我们的油漆马路了？就我们现在去铺路的时候，由于我们这个叫土壤稳固剂的出现，什么都不用，就用现场的土壤加上我们的这个土壤稳固剂，用水一搅拌，然后铺在地上以后一样，就会比我们的油漆马路还硬，还不容易损破。最重要的是它工作就简便了，对吧？简便，我们是给它推平，对吧？然后做地基，这个工作很复杂，我们不用，就把当地现场的土壤拿来放上我们土壤稳固剂，用水一搅拌，然后直接铺路，这个路就形成了。工作简单的成本降低大概是40%-50%，成本降低啊40%-50%。所以这一点呢是对我们非常有帮助的。当然了，我们这个产品不光是铺路用，它还可以做到什么呢？比如说这个马路，咱们经常马路走的那个马路牙子，对吧？边上的砖，然后铺的那个砖，加上我们海边放的那个鱼胶，都可以用我们这个材料去做。包括我们盖房子的那个就是砖，也可以用我们这个土壤稳固剂和当地的土制成以后，可以当做盖房子的砖头使用。啊，这是我们土壤稳固剂的项目，啊，也是绝无仅有。
最重要的是它的使用率啊非常的高，成本低廉，这个优势。这是我们这个环保这个防扬尘的这个制剂，在这里看一下啊，这个比洒水车的成本能量它会降低60%，就说我们喷上以后它马上又扬尘了嘛，我们喷上以后不扬尘的比例要比它高出怎么样60%啊，扬尘的比例减少60%，然后在这里会出现用水上完以后有什么二次的水质污染呢这些问题，我们这个因为是纯绿色的，没有任何这个对人体有害的成分，所以对人体也就非常至关重要的。像我们使用的地方啊，在这里面看到什么这个施工现场啊、土木现场啊、运动场啊、体育馆呐、那么起灰的地方，只要喷上一遍啊，它就不会再出现这方面的内容。还有水陆两用汽车的制造，水陆两用汽车制造，在这里面可以看到啊，我们在什么救灾用啊、什么军用的、民用的、旅游用的都可以。水陆两用汽车的制造，还有一个是它可以当船又可以飞起来，就是什么呢，叫这个叫又可以咱们叫什么呢，两用飞机是吧，两用飞机。大家再看一下它这个数据，它加油一次可以飞行650公里啊，然后呢它最高的航速可以达到每小时250公里，然后呢它这个是我们国家规定这种飞机可以低于150米可以飞可以进行飞行啊，150米。然后什么呢，纯自主，就是做过实验，在国内做过实验也是怎么样，16万公里不会出现任何的毛病啊，不会出现任何毛病。好，这个产品呢是我们叫等离子啊，这个发生器，等离子发生器，大家的等离子现在对于社会上有什么作用呢？等离子的环境下，任何的菌类、病毒将全部死掉的，等离子的范围内。所以我们这个有一个设备是什么呢？像空调一样，如果把它起来工作以后，这个空间内所有的菌类将全部死掉。尤其是我们有家里有地毯的人，地毯缝隙里有很多的细菌。你用吸尘器是吸不走它的，但是你如果家里面有这么一台等离子发生器，